漫天的学习方法是真的有科学依据，还是一种幸存者偏差的自我吹嘘？最近认认真真的看了一本《自学大全》和《十分钟速成课学习技能》，并对其中的方法进行了一些实践，有那么一丝丝醍醐灌顶的感觉。公正的说，如果你是一个自有一套学习方法的学霸，就可以直接略过；如果你对现阶段的学习有那么一点点迷茫，那就可以接着看下去了。首先是介绍书籍《自学大全》，这本书谈论了55个学习方法，基本全网看到的学习方法都可以有迹可循，这也让我在一瞬间产生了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的疑惑。Anyway， 这都不太重要。回到这本书，书籍分为4个大的模块：为什么要学习？应该学什么？如何学习？为自学打基础。从抑制拖延症开始，到找到资料、阅读、记忆、创造学习方法等方方面面入手，列举了相对应的办法。比如书籍里面用很大的篇幅去讲了阅读，讲了13种的阅读方法，分为3大类：速读、平读、精读。速读类的是可以是一些工具书或者需要快速从中获取知识的书籍，涵盖了3种方法：转读、搜读和问读，都属于事先解决好自己想要找什么，快速寻找自己想要的目标。例如我手上的这本《自学大全》就是速读的书籍。当你无聊想放松的时候，想看这本关于学习的书，那肯定就是一种催眠神器。但是当你觉得自己记东西没有章法之后，就可以快速的来浏览一下这本书。第二类是平读、默读、朗读和只读。默读是指一个人的阅读时光，寻找一个非常适合阅读的环境，我觉得这很适合一些文学类的书籍。朗读有点类似于一些原始的阅读书方式，类似于年纪小或者比较难以理解难以记忆的定义原理。指读是指用手指指引着方向，我觉得很适合一些文献或者是社科经济类的书籍，很枯燥但是又非常有用的内容。精读那就是段落归落、摘抄注释等几个方法。比如之前一段时间我看那本《中国文化要略》，我就是读一章停下来归纳总结之后再继续进行下一章。精读不是简单意义上的记笔记，而是用笔记来思考。除了阅读之外，还说书中还提到了比如如何挤出时间去学习。第一个是行动记录表，要把握自己的行动，彻底的消灭盲区。我们常常会做很多计划，但是很少会记录自己的行动。我们记录时间之后，就需要我们去净化灰色时间，可以对自己一天24小时每个小时的自由度进行一个评估。完完全全自由支配的是白色时间，完全受限制的时间是黑色时间，两者之间的就属于灰色时间。例如不用加班不用上课的周末是白色时间，需要考试需要工作的工作日的8个小时那就是黑色时间，其他的一些时间可以称之为灰色时间。可以思考如何利用灰色时间来学习，有的时候需要适当的一心二用。除此之外呢，书中还有如何去搜索文献，如何更好的记忆，如何形成自己的学习方法，如何营造学习氛围等各种内容。真的这本书我觉得很适合把它放在书桌旁或者床头，你需要思考的时候就拿来看一看。它不能够立即解决你面临的困境，但是我可以给你提供一些行之有效的行动指南。第二个就是10分钟速成课学习技能，一共有9节课，每节课10分钟，2-3个吃中饭的时间就看完了。9节课探索了如何记笔记、阅读、记忆、记忆与整理、集中力与集中、拖延症、备考、考试焦虑、文章与写作。比如记笔记，它推崇的是3个比较有效的办法。第一个是大纲法，线性列表突出重点。第二个是康奈尔法，大家常谈的线索栏、笔记栏和总结栏。第三个是思维导图法。然后就是关于拖延症，拖延症有2个方法。第一个是提高期望，首先将任务分为子任务，比如要写一篇论文，将写论文的这个动作化为查资料、打草稿和编辑。草稿又可以分为引言、论证和结论，这样一个个细分整个写论文的这个动作。第二就是可以寻求帮助，你可以和同学一起建立学习小组，或者就比如我曾经想锻炼自己的写作内容，我就会在一边看纪录片，一边把写纪录片的内容、每天的练笔内容就定期的发表出来，那么给自己形成一种习惯。第二个就是提高任务的价值，提高完成任务实际的奖励，选择更适合自己的。比如我的视频录制常常都是集中在周末进行的，在周六我会跟自己说要加油干活，周日就能愉快的玩耍了。如果拖延，那么周日要么还得接着在家干活，要么就是进度条无法前进。以上就是想安利给大家的书籍和视频。学习方法有很多，如果你能找到自己的方法，那它就是好的书籍，否则就是废书一本。好了，今天就这么多，我们下次见。